自古以来女子不都十分过活呀？就讨厌你们这种臭男人，总觉得这天下的女人没你们就不能活了似的。我朝婚俗自由，就连当今皇后那也是和离过，也并未有人议论她，说她不能当皇后。我们女子也不是非得要你们男人婚戒才行，我们也可以凭自己的本事过活。说得好，万万没想到你还有此番见地。小意思。我可告诉你，我不光是手上有功，我若是读了书，那也不一定比你差。那是自然。干了吧。这般放纵，着实不妥。赶紧喝。没酒了，不过他却是爱护咱们一醉方休。哎，阿娇，你这是做什么？男女授受不亲啊！